大陆古装剧《皓镧传》20日播出大结局，不过结尾却被网友骂翻，因为饰演太后的吴谨言后期剧情竟然消失了，只用字幕草草带过她的下场。外传是因为不符合史实被删了，而网络上也流传真正的结局。皓镧传，我只是你和吕不韦赌气的筹码，你把我捧上天，却让我变成整个大秦的敌人。他日秦王亲政，他眼里容得下我吗？由吴谨言和聂远主演的皓镧传20日播出大结局，长信侯挟持太后，秦王嬴政因为埋怨囚禁太后，不过结尾剧情被网友抱怨烂尾。皓镧传，这是吕香临行前亲自送来的，他说这世上只有您配得上这颗明珠。吴谨言饰演的太后收了吕不韦的明珠之后，就在整集影片中消失了，至于吕不韦跟太后的下场，只用字幕草草带过。皓镧传，遂于吕不韦忧惧恐诛，乃引阵而死。始皇19年太后薨，最后一集结尾让网友看傻眼，痛批大烂尾。不过网上流传真正结局其实是太后吕不韦双宿双飞，还有网友搜出花絮中曾曝光两人年老装扮一起坐小船。原本剧情疑似是讲述两人云游四海，不过疑似因为不符合史实，所以被大陆当局逼着删减了，最后只播到62集草草结尾，中间跳过许多细节，无法给观众满意的结局，也让网络上出现一片哀嚎声浪。